识相。行了你，别跟他一般见识呀。不是，你听他刚才说的话，真气人，一个求命还非想发横财。话是那么说，你不觉得王启元今天有些反常吗？你那么一说，还真有点哈，这小子平时不这样啊。经我那么一提，朱志山也发觉了王启元今天的举动很反常，毕竟我们也相处2年多了，平时虽然也开玩笑，但是从来没有张嘴骂人的时候啊。我们2个聊着聊着，就把这件事情联系到下午挖出来的石像身上，都隐约的觉得王启元的反常举动和那个不知名的石像有着一层联系，但是又说不出来到底是什么联系。当时我们一起挖出来的时候，也没有什么特别的事情发生啊。一根烟抽完了，朱志山的气也全消了，我拉着他就回宿舍休息，因为工期比较赶，明天一早就得开始干活了。回屋睡觉吧，明天一早还得干活。但是没想到我俩一进屋，发现那王启元还是耷拉着脑袋坐在那里，也不知道在想着什么呢。老王，早点睡觉吧，明天一早还得干活呢。因为刚才的事闹得不太好，我也没再上前多说话，想着让他自己静一下也好。但是等我凑近了才发现，此时的王启元阴沉着一张脸，我想他可能是还没憋过劲儿来吧，心想着这王启元因为这点事儿用得着吗？直到我收拾完钻进被窝里面，他还是一动不动地坐在那里。因为白天干了一天的活，真的是有些累了，我上床没多久就睡着了，迷迷糊糊的，不知道睡到了几点钟，耳朵中隐约的听到屋子里面有砰砰的撞击声，那声音很有频率，吵得人无法安睡。我迷迷糊糊的坐起来，想要看看到底是什么发出的声音。我循着声音看去，就见王启元站在床边上，他用手扒着上下床的铁栏杆，头部前后摆动，一下一下的撞击着铁栏杆。他撞击的力道很大，也很有节奏，就像是不知道疼一样。因为他是背对着我，我看不太清楚他的样子，但是他的反常举动十分的诡异。老王，你在干嘛呢？他并没有回答我的话，还是继续有节奏的狠狠地用头撞击着铁栏杆。我觉得不对劲，就赶紧起来想过去看看他。这个时候朱志山也被吵了起来。他这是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呀，我也是被吵醒的。